黑鱼的台语怎么说？黑鱼，黑，行啊哈，黑鱼啊哈，来展示啊哈啊哈，还要加表情。小老弟，小老弟，来来来，你来坐坐眠床顶哈，坐坐，请你啉一杯。哦吼，一滴。啊，娘喂，我在讲啥呢？来来来，我们今天有洗头的妹啊，来讲一下黑鱼芋圆茶的台语。哦吼，哦一滴。用力一点，用力一点说。哦吼，一滴。哎，妹妹。黑鱼的台语怎么念？哦吼，不对，我知道，这很久以前的，你不要跟我讲哦。那黑鱼芋圆茶，不要黑鱼芋圆茶台语怎么念？不要跟我讲哦，你不要跟我讲。黑鱼芋圆茶，你不要跟我讲。哦吼，哦一滴，不要。什么？哎、欸，我跟你讲，黑鱼的台语怎么说？黑鱼，黑，行啊哈，黑鱼，啊哈，来展示，啊哈，啊哈。还要加表情，我跑到外看了，姐姐。Hello。